姐夫先你一步，底色破，来，大爷这三彩斑斓的红，两个字，绝。先看大圆的万里江山披锦绣，再看小圆的五星红旗寄深情。我们以为最简单的星星竟然失败了。看姐再接再厉，加油，大点声，加油。失败无数次之后，我终于成功了。看见小圆姐这么努力的份上，快给她点个小心心吧。看看大圆的五星五角星挺好铺的呀。又是我当小丑的一天呗，反正冲咱这手艺，就冲这万里江山你也得赢啊。你要是输了，你就请我去吃旋转餐厅。没问题，我借个轮椅，我推着你在餐厅里转。江江坐好了，万里江山，国庆快乐，好不好看？说好看。一号大言，二号小言，选谁留言哦。